我想在外面吃个饭，怎么这么难？凡事都要往好处想。是，咱们是没有办法在外面吃，可是你要想想啊，这回来就能吃到董大厨的菜，你不觉得更幸福吗？那这样的话，我得好好帮帮董大厨啊，以防你把整个厨房炸掉。你不相信我？我当然相信你。换衣服去。 好了吗？嗯。啊，先两个，哎<来>。哎呦！呦，想你啊？怎么切？这样是不是好？ 醒点啊，别烫到！来来来，来嗯，饿了吧？嗯，饿了。这给我自己调料。盐半勺就行。啊。<好>嗯，好。做饭之前，嗯、说自己是董大厨，哪个菜是董大厨做的？ 我做的呀，这菜都是我洗的呀，还有这米饭也是我煮的。哦、董大厨还真是辛苦、啊。还是卢大厨最辛苦。既然卢大厨这么辛苦，是不是得有点奖励啊？当然。呐。嗯，不够诚意。 就在身边陪伴我，满意挂牵，等等。是在忙活。 饭菜要凉了，咱们先吃饭吧。嗯。 能忍住，是我魅力不够吗？啊，看来得喝点酒助助兴。楼远，你一定要忍住啊，不能下得晚，不能再喝酒了，不然会出事的。谢谢楼总，楼大厨，改善我的伙食。来，干一个，我先干为敬。嗯。 嗯，你本来酒量就不好，刚才还喝了那么多杯。嗯嗯嗯，好。嗯，我都干了，你就喝这点儿那我干了。嗯，倒上倒上。嗯，我们这次终于有了自己的广告风格。 这样就可以在同类的竞品里面啊脱颖而出。没错，来，干一个。好、啊。其实我有一个想法，嗯，开一个自助型的餐吧，我们可以一家一家开，嗯、直到全国连锁，然后再慢慢的开到全世界，让全世界都能感受到我们中国的味道，能够感受到我们牡丹酱的魅力。 这就是我自己的一点小小的想法、嗯。这就是梦想。人啊，一定要有梦想，而且我相信你的梦想一定会成真。来，为梦想干杯！干杯！已经没了，已经没了啊！咱不喝了。没了。 嗯嗯，喝多了吧？等我我要抱抱。嗯，抱抱。抱抱。哎，哎呦，抱抱。你说你不能喝吗？嗯，非要喝那么多。好了，好了。 别动、嗯，我好，不动。我是想给你倒杯热水去，别走了，不走啊，倒杯热水。我是说，今天别走了，直到看见你和。 似水流年，不变的誓言。之前对接的甲方要求实在太多，确实是，咱们得抓紧出方案了。走了，贵。刘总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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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刘总。 嗨，Hi, 小 baby，今天的你有点不一样啊。今天的你也有点不一样。我哪有什么不一样？我感觉你浑身都在发着光，每个细胞都在唱着快乐的歌曲。 危险吗？就好像打通了任督二脉一样。你，是你，但又不是我，是我，但又不是我。熟，但又不是。我。<laughs> 你是不是和嗯嗯嗯嗯嗯嗯？嗯嗯嗯 <laughs> 哎呀，不要这么八卦吧！不要这么八卦啊！做兄弟在心中，这种事你得分享啊，分享啊！分享。啊、哦、想听？嗯。想听，你得跟我先分享一下，你跟曹雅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感觉最近你老躲着她呀、嗯？我俩还能有啥事儿啊？就是想开了，还是做朋友吧。哦、兄弟，homie，做朋友，嗯、做兄弟，你信吗？ 我反正不信啊，你还不信我了？嗯，我浪里小白龙是不会为情所困的，嗯、我很快就会重出江湖，you know，一展男人的魅力，一展男人的风采。哎呀，展不展呢？反正是你的事儿，我展。走了。展了。拜拜。 接个电话啊！喂，娄总。叫我什么？壮壮怎么了？不是说晚上一起吃饭吗？实在不好意思，现在我还要回趟八二，回去整理一下东西。整理完了肯定要很晚。没事。原来八二是这样抱上牡丹公司大腿的。别别别，真……哎呀，你乖啦、嗯，你亲一下，嗯。 师傅，哦对了，老柯他们要跟他们一起吃饭，你要不要去啊？我就不去了吧，不想去。那咱俩就一起回八二吧。师傅，我下班了，我先走了，你自己回去吧啊，拜拜。啊！咱公司一个月给你多少钱啊？你这么卖命的加班儿，我这是为爱、为理想而发电。再说了，你看留在八二的哪几个是为了钱，对不对？ 又说大空话，没劲。我说以后你就明白了。我相信啊，八二会越来越好的。哦，对了，你帮我把这个客户资料整理一下，师傅。都八点钟了，对不起，你快回去吧，我没看时间，我自己来弄就好了。哎，你路上注意安全啊。嗯，到了给我发个微信啊。不是，师傅，嗯，你这么多资料，一个人弄得完吗？哎呀，我经常做，很快的，放心吧。 朱元强，什么？娄、啊、总。 你怎么来了？这准女朋友都忙的顾不上吃饭了，又顾不上想我。哎呀，所以我得亲自送上门来呀、啊。哎，是不是都把我忘在脑后了？我说你这样一点都没有霸道总裁的样子，矜持一点。矜持一点，嗯、那矜持也换不来公开男友身份的奖励。啊。求少尉，他居然是老总，我还以为是师傅呢。你就这么想公布？ 嗯，当然想公开了。我还就想在你忙的时候，能够名正言顺的过来接你下班。当然了，也是希望能够得到你朋友和家人的认可。嗯、明天晚上跟八二一起吃个饭吧。陈的？嗯，反正现在我们也不是合作关系了，公开也没有什么关系。 况且你那么好，我当然不能欺负你了，是不是？嗯，听起来还不错的样子啊。嗯，我去上班了。一想到一会儿我去上班了就见不到你，就不想去了。好啦，晚上不是还要一起吃饭吗？ 走了，<来>哎，亲一口。上班呢，嗯、你这还吵不多？啊，有男朋友真好。嗯，这虐狗东君的公司门口来了。哎呀，楼渊怎么也不公开跟恩恩的关系、啊？ 嗯，这傻孩子。哎，坐下。怎么了？受了委屈，要和大家讲。 我们都能帮你出气，千万别自己受苦。我干什么了？还装？那我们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楼渊那小子跟你在一起，不想公开你俩的关系，千万不要被他的花言巧语欺骗了。渣男都是一个样，啊，不公开就可以不负责了吗？啊，他拍拍屁股走人了，留下你一个人哭爹喊娘、寻死觅活的，我们心疼啊。 你们误会了，是我不想公开的。嗯啊啊！啊之前我们是合作方，我害怕别人说三道四的，但现在我们没有合作了，所以也能公开了。嗯，今天晚上八点，我俩请大家吃个饭，但是啊，不许管他舅，不许说我黑历史，还有不许作谣，听到没有？哎，那要什么都不说的话，那跟和甲方吃饭有什么区别？嗯，<laughs> 本来就是咱们甲方呀。 丑话里说在前面啊，他要是以我们甲方的身份来请这顿饭的话，那他就是金主爸爸，我们肯定不会闹什么幺蛾子出来的。但如果他要是以你男朋友的身份来请这顿饭的话，那他就是拱了我们大家白菜的猪崽子，我们必须要让他陪吃陪喝陪笑陪买单，他一样也拉不了。你信不信？ 我把这话原封不动的传给他，看看这猪崽子还给不给咱们当。哎，冬冬，这才什么时候，这胳膊肘就冲向男朋友了？就这么说定了，记住啊、哦，不许乱来。嗯变了，其实啊，不用太操心，恩恩也不是那种一谈恋爱就扭扭捏捏的人，顺其自然吧。 我觉着吧，恩恩缺的这点浪漫，全让这小龙族给补上。恩恩好就行，猪崽子少管闲事。哎，那个，首先感谢楼总今天晚上的盛情款待，为我们准备了这么丰盛的晚餐，受宠若惊，让我有了一种当甲方的感觉。敬楼总一杯，先不喝，坐坐啊。咱们今天没什么楼总，大家就都叫我楼渊就好。 咱们就是一块儿吃个家常便饭。既然您这么说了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恩恩的父母呢，都在老家。我们这群人呢，就相当于是恩恩的娘家人。所以，如果恩恩在你那儿受到什么欺负、受到什么委屈的话，我们这群人可是不乐意的。哎，好歹人家是甲方。春花可真霸气啊！我请大家一杯。嗯。那这样。 我先敬大家一杯，老柯春花，算是恩恩的长辈，那其他八二的兄弟姐妹们，就算是他的娘家人。咱们之前都是工作上的往来，今天是第一次，我们私底下一起吃饭。我这个人不太会说什么漂亮的场面话，但是有一点，我希望大家能够放心，我对恩恩是真心的。恩就像是一个小太阳一样，他把温暖和快乐都带给身边的每一个人。 但是小太阳也有累的时候，所以我想成为恩恩可以依赖的肩膀，能够尽我所能的去照顾她，去保护她，去爱她，给她依靠。这杯我喝了。哦，马成叔，你以后也得给我这么告白一次。我一定，我一定。罗总说的太好了。 既然话说到这儿了，那我们暂时就放心的把恩恩交给你。哎<唉>，以后呢，咱们工作上是甲方乙方，生活中就是一家人了。我再啰嗦一句，你说以后有什么活儿，多想着点儿我们。<laughs>